团结政府庆祝执政两周年的当儿，国政已经制定了五个战略步骤，备战第16届全国大选。其中一点呢，就是力捧女性和新兵上阵，以吸引年轻选票。而能吉里和马哥达州一起补选，也都印证了这个策略是可行的。Seseorang calon bukan hanya kerana umurnya muda, tetapi dia mempunyai pendedahan yang baik di akar umbi akan memberikan kemenangan yang cukup bergaya.也是副首相的阿姆扎西今天在霹雳州国政大会主持开幕仪式之后指出，如果国政在特定选区改变游戏规则，国政将有望胜出。可是这不代表国政会忽视资深领袖，而是要在两代人之间打造理想的组合。至于其他战略步骤，则是深化和团结政府成员党的关系，并拓展社交媒体和政党机制的功能。